你要不要去我家里坐坐？会不会太晚了？我想给你泡杯驱寒的药，大概二十分钟，最多半小时。但我从来没有单独的进过女孩子的家里。你不是说你喜欢吴哥的刺绣吗？怎么会这么？ 这么无趣了、啊，有点。我想问你个问题。问吧。你说我们是你的一个研究方向，那如果研究方向错了呢？你有了一个概念性的错误。 什么概念性错误？研究方向本身没有对和错的分别，只有实验方法会出错。那如果实验方法错了呢？如果实验方法错了，可以换一个方法，但研究方向本身是不会变的。听起来挺有说服力的。比如说我们。 我们在一起的事实是不会变的。如果中间出了什么问题，我们可以换一种相处方式。科学技术不只是第一生产力，也是最好的语言。走吧，进来吧。 这是我自己买的房子，小玉跟我合住，住那间。你先坐，我给你泡药。 你在干什么？啊、哦，没干什么，就觉得挺可爱的。小玉的。哦。春捂秋冻，春天不要这么着急穿这么薄的衣服。这十天天气反复的厉害，很容易感冒的。我只是轻微的感冒，用不着喝药。这是驱寒的草药，如果是寒症，明天就能好转了。啊，这么厉害？当然了。 你不会以为我是故意找借口让你上来的吧？其实刚刚在楼下我说的话并不是拒绝，我只是觉得订婚的事情我做的太唐突了，所以我想慢慢的相处。不过我还挺想上来的，还不好意思了。 求婚的时候说的波澜不惊，现在倒不好意思了。下次想上来，直接说。急着走啊？哦，我今天晚上必须要回镇江，明天早上跟家人吃饭。连夜开车回去，那你喝完这杯赶紧走。 哦，我不是改你的意思，我的意思是你现在走，回家还能睡两个小时，再晚一点就没得睡了。好吧。哦，不用。妈，喝完好，不浪费。走吧，我送你。 这次提前回来，是因为你入选了奖项的提名。你知道的好快啊！我经纪人刚告诉我。恭喜你。未必能获奖。所以你是回来看颁奖的？差不多吧。剩下的时间就用来准备订婚仪式。嗯。那我先回去了。颁奖那天我会过来的。好。 拜拜。Bye bye.